错，咱要先来看的是花莲大地震过了后，即马和平电厂当咧修复。台中电厂两部机组这光线也破去，结果昨尾暗暝时阵，这大潭电厂8号机线熊熊跳起来，连续过来的电厂拢出现问题。后来是用水力发电，佮要求大工厂家己用这个发电机，才总算是闪过限电的危机。 4月初3的大地震造成和平电厂1号机受损，虽然台电积极修复，也是拄到地动尾的影响。不过地动了后，台电发现讲，亲像台中电厂7号机，因为地动的关系，地输路的管线破去，就要停机维修，面临机组年度维修甲维护的考验。15、8日，台电召开2场供电运转的会议，结果迄天尾仔大潭8号机熊熊跳起，地输台湾北部差一点停电。 它确实造成了我们整个备转的容量从6-7% 降到3点多，就损失了110万，确实造成我们这个备转的容量降低。那我们系统就紧急的做了因应把我们这个线上的一些能够在升载的机组，那当然还有水力的这个抽蓄的机组。台电表示，每一天拢会针对天气等等的因素，而且每一天的用电量。 发现15用电量创下6年来4月份用电的高峰，有达3527万千瓦。台电紧急使用抽脱水力甲其他的机组，嘛用数量反应的单性措施，嘛请台积电等等的用电大厂启用自用的发电机，或者是减少用电，备转用量率才有加悬。台电不会讲，台积电因为有自用的发电机，产能无受影响。不过有风声讲，台电要引起限电或者是停电，台电是好日子的消息。 也那专家认为讲，能源政策若个唔改，未来恐怕会出现限电的风波。我们最担心的就是紧急以后变常态，那这种情况就非常不可取。所以我觉得还是要从根本的能源政策改变去着手，要不然未来这2、3个月可能会持续发生。台电表示，目前当伫全面检修地动对机组的影响，年度维修的机组嘛伫5月中小连续恢复供电。未来就算进入抓人用电的高峰期，台电嘛有把握会当确保稳定供电。记者综合报道。